你会不会常常看到有许多妈妈推着婴儿椅，却走在马路车道上？或者是呢，当他们停下来的时候呢，汽机车的排气管的高度却刚好在婴儿的面前。又或者是呢，你常要出去玩走路的时候呢，却发现根本没有人行道可以走。但是呢，你知道吗？在台湾内政部所公布的资料里面呢，台湾人行道长度却长达9460公里。这样的长度呢，如果分给全台湾所有的县市呢，我相信所有的县市应该都可以分个几百公里吧。大家好，欢迎来到银河聊聊，我是学义。今天要跟大家聊的题目呢，是因为上礼拜 CNN 有一则新闻，直接提到台湾是行人的地狱啊。那在这个新闻之中呢，美国国务院要他们的旅客呢注意，如果来台湾旅游的话呢，要特别小心台湾的机车。其实呢，不只是美国，那不管是加拿大或者是日本，还有澳洲，都曾经分别前后呢，对他们的国民发布了旅游的警告，要小心台湾的汽机车以及对行人不友善的一个情况。但是你知道吗？台湾的人行道呢，在内政部的资料里面呢，在过去10年足足增加了6000多公里，来到了9420公里的长度，甚至呢，所有道路的人行道的涵盖的区域呢，有达到42%。但是呢，我相信在大家的生活之中呢，并没有发现这42%的人行道到底在哪里。因为就我的个人的经验呢，其实呢，我的生活中如果要走到人行道呢，除非我到比较市区啊，或者是到各个国中院校的一个区域才有办法来接触到一个人行道。大部分呢，我生活周遭如果我要晨跑啊，或者是散步，其实呢是需要走一段路才可以碰到人行道的。今天就要跟大家分享看看，到底我们台湾人行道是上哪去了。按照内政部所提供的108年呢，他们对全台湾的人行道的考评的资料呢，里面有提到人行道考评的方式呢有4点。第1点的畅行性，第2点的舒适性，第3点安全性，以及第4点的实用性。那这4点分别的意义是什么呢？第1点的畅行性呢，其实指的是在这上面呢，你可不可以很通畅的走路，不会被其他东西所影响。那第2点的舒适性呢，指的是你走在上面呢，有没有遮阴，有没有树啊，或者是其他的东西让你可以更舒适，譬如说椅子之类的。那安全性呢，只是指这个人行道安不安全，有没有跟车道做区隔，然后有没有相对平坦。那实用性呢，则是当你要使用这个人行道的时候，你可不可以轻松的到达？比如说呢，它跟许多人行道有相接啊，或是它有无障碍的一个斜坡，然后让人可以很方便的来到这个人行道的上面。那大家知道吗？6都的评鉴结果呢，分别是甲到优。不知道在大家生活中有没有走过台湾的人行道？在我的经历呢，台湾人行道绝对没有甲到优的一个成绩。那为什么可以被评定为甲到优呢？这一点等一下再告诉大家。首先呢，我先告诉大家，其实呢，在内政部的报告之中呢，有提到一个秘密课的评鉴。秘密课呢，指的是内政部呢对台湾秘密课呢，指的是呢透过问卷调查的方式来了解民众呢对台湾的人行道有什么样的感受。那其实呢，相较于内政部提出来的各县市6都的考评结果的甲到优呢，民众给出来的分数呢，其实只有丙到乙。那为什么一个丙到乙的分数，再加上内政部考评出来的分数，最后却还是达到甲到优呢？那是因为民众的秘密课调查的分数呢的权重只有2%，其他的98% 呢都是由专家或者是其他的方面所评选出来的。那这个评鉴方法又是如何进行的呢？其实呢，在报告里面有提到，区域考评的部分呢，是让被评定的县市呢，就他们所要考评的对象自己做出选择。最后呢，再由抽签的方式呢，来在他们选择出来的一个人行道的区段呢，来做出评断。所以呢，评定的结果呢，几乎都落在优。那掺杂其他相关因素了之后呢，才会来到甲到优。那人民的感受的乙到丙呢，则是因为只有占2% 而已。所以无论如何评价呢，我相信对整个报告的结果影响都不大。另外呢，这样的一个评鉴的结果呢，到底对各县市政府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其实是有的。如果您的县市呢，在考评的结果呢拿到甲到优，其实呢，他们的承办人呢是可以记功及嘉奖的。那如果是在优的情况之下呢，该县市呢可以在明年度取得内政部呢对于人行道相关设施的一个800万的补助。那如果是甲的话呢，只有500万。更让我觉得一个有趣的地方呢，是该县市如果在前1年得分相对低的话呢，如果在今年有一个大幅度的进步，还有进步奖。那进步奖的部分也是如同甲一样，你可以得到500万的一个补助金，来继续优化你的人行道的部分。
听完这样的一个考评的结果呢，大家会不会对为什么身边的人行道如此的缺乏，以及人行道的状况并不是这么优良，可是却可以拿到甲到优的一个成绩有所了解了呢？接下来呢，我们再用数据的方式来让大家了解一下我们台湾的人行状况呢，是不是真的如同 CNN 所讲的，是一个不利于行人通行的一个国家。接下来呢，我要分享的是2020年的台湾以及英国还有荷兰的交通事故的相关数据。台湾呢，在2020年有36万笔的交通事故，其中呢有2900人死亡，那又有48万人受伤。在交通事故中所受伤的行人呢，有来到16900人，死亡的人数呢来到432人。那英国的数据呢，则是行人死亡的数字呢有来到361人。那值得注意的一点呢，是荷兰在2020年因为交通事故呢所死亡的行人呢，只有41个人，相较台湾的432人，大概只有1/10的数字。台湾的人口密度呢是每平方公里大概600人，那荷兰呢则是400，英国呢则是200。所以呢，可以见得人口密度呢，并不是决定行人与汽机车接触的密切度的一个主要的关联性。另外呢，在每10万居民在交通事故死亡的人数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台湾的数据呢，每年呢在10万个居民里面呢，会有12个人因交通事故而死亡。那么在英国跟荷兰的数据呢，大概都是低于4个人左右。其实呢，台湾在每10万居民呢，因交通事故死亡的数字呢，是如同美国的，大概在12个人左右。其实呢，这个数字呢是远高于高收入国家的。一般高收入国家呢，每10万人死于交通事故的死亡人数呢，应该在9个人左右。那么来到低收入国家呢，则是每10万人呢，会有24个人死于交通事故。那台湾到底是不是一个行人行走的地狱呢？我相信透过刚才对于内政部人行道的考评方式，以及相关的交通的数据呢，我相信大家自己心里面都有答案。在我身边呢，也有晨跑的朋友被汽机车所撞伤。那甚至呢，很多时候银河想要去晨跑呢，我都建议他不要。一方面是因为凌晨非常的昏暗，一方面呢是家中附近呢，如果要抵达人行道呢，最少呢要步行2到3分钟。在这样的距离之中呢，其实呢我蛮担心银河的安全的。其实呢，台湾的人行道的统计方式呢，在9640公里的数字当中呢，有许多距离，在大小方面呢是可以调查出资料的。在许多县市呢，其实人行道的宽度呢，甚至不到1公尺的部分也被统计在人行道里面。台湾的人行道呢，被许多东西所占用，包括台电的电气箱或者是交通号志。这样的人行道的宽度呢，其实是十分不够行走的。甚至呢，现在也可以查到新闻，在2022年，在我们的邻国苗栗国呢，他们也设了1.6亿的预算，要划设呢划线型的人行道。所谓的划线型的人行道呢，就是各位在家中附近可以看到画上绿色的线，并且画上一个小人的标志，然后上面写着人行道的一个人行道。这样子的人行道呢，其实也算是人行道，所以呢，汽车是非常有可能开到人行道上面。那其实呢，汽车主呢也不可以掉以轻心，因为呢，按照法规呢，如果汽机车呢行驶到绿线之中呢，其实也是要受罚的，因为你已经开到人行道上面了。所以呢，台湾人行道其实是非常多元的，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台湾人行道呢，在内政部的资料里面呢，可以来到9640公里。我第一次去意大利的时候呢，所发生的故事。我第一次去意大利的时候呢，银河的哥哥问我，你觉得罗马怎么样？我告诉他呢，其实呢，我觉得罗马跟台湾很像，为什么呢？因为意大利人跟台湾人一样都很有人情味，这点确实是事实，因为意大利的家人的情谊呢，也像台湾一样非常的强壮。但是呢，我另外告诉他一点，其实意大利的交通非常的混乱，跟台湾呢也蛮像的，其实是某一种程度上的开玩笑。因为呢，我认为意大利的交通要跟台湾比，实在是还是好很多。其实呢，在罗马的部分呢，其实到处都有人行道。那在台湾的部分，很多时候呢，如果我要回想从火车站走到一定的地方，譬如说观光景点或者是大学院校呢，几乎都是没有人行道的设置的。CNN 之所以会提出这一则新闻呢，主要的开头呢，也是因为台湾这2个月解封，那很快呢，可能就有观光客要进来。那这个地方到底是不是适合一个观光客步行的一个国家呢？在我看来呢，其实还有很多地方可以改进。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如果你对于9640公里的人行道长度呢是非常有感的，或者是非常无感的，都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与我们留言分享。或者是呢，你非常满意国外或者是国内的人行道体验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如果喜欢这个频道，欢迎订阅、按赞、加分享我们的频道给所有你的朋友知道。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拜拜。